这是装饰光老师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。唐诗三百首卷二第85首，《将进酒》，李白。将进酒，离别，本不将黄河之水天上来，奔流到海不休回。君不见过东边江碧别花，钓鱼青丝莫心酸。人生得意须尽欢，莫使金樽空对月。天生我材别有用，千金散尽还复来。平阳怎样请为老？会是一饮三百杯，饮复酒，荡秋声。将进酒，关无停。一关过一桥，千关为我千里天。将歌转调不觉归。但愿点缀不愿生，古来圣人皆寂寞，唯有饮者留其名。滇王昔时宴槟榔，多酒十千数欢下，只因何为言消遣。今夕歌起对君家，我还马千金酒，何日将出还比酒？一暝冬宵望孤愁。完，LibriVox 录音是公众所有的。